大家好，我是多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一下爱心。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啃老一直都是人们唾弃的事情，之所以会出现啃老的现象，是因为社会现在经济发达，物质条件好，所以这种事情就屡见不鲜。之前大部分啃老的主要行为就是向父母要钱资助自己的生活，而时间进入到2023年，又出现了新的啃老方式，让别人更加难以接受。很多父母都被蒙在鼓里，这种的新型啃老方式比直接说要钱还要可耻。那么究竟是怎样的方法？就像今天一位65岁的当事人所讲述的那样，子女的这种陪伴，与其说是尽孝，倒不如说是一种新型啃老。那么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一起接着往下看。65岁老人李阿姨的自述：我和老伴这一辈子只孕育了唯一的一个女儿，而女儿在长大成人以后，嫁到了另外一座城市。当时的我虽然极不情愿，可我还是尊重了女儿的决定。原本我还想着晚年之后，至少还有老伴陪在我身边，我也不会过多的孤独寂寞。可谁成想，老天又和我开了一个玩笑。就在我退休的前年，我的老伴突然疾病离我而去。当时的我特别的痛苦和茫然，我当时就决定，我退休之后哪里也不去，我就安安心心的待在我的老窝，度过我的晚年生活。可当我真正退休没多久之后，我就突然接到女儿的电话。女儿说她不想让我晚年一人孤苦伶仃在家，她现在就是极力邀请我，让我去他们家居住。当时女儿的一番做法还让我非常的感动和欣慰，于是我把家里收拾好之后，就动身去了女儿的家里。但是当我真正的在女儿家里住了几年时间之后，我才发现女儿让我去他们家居住，原本就是在打着尽孝的幌子，而在对我进行变相啃老。原本女儿家里面还请了一个保姆，在照顾他们一家人的日常生活。可是我去女儿家才1个月，女儿就说这个保姆干活不行，她就把人家给辞退。女儿当时也没有说过再请保姆。我当时一看这种情形，就主动的挑起女儿家保姆的重任，女儿也没有拒绝，就好像是默认让我这么做。从那以后，女儿上小学的2胎小女儿每天的上学接送任务开始真正的落到我的肩上。每天早上，女儿和女婿还在卧室呼呼睡大觉，而我就已经早早的起床，把小外孙女送到学校里面。到了下午的时候，我也是按时按点的去接小外孙女回家。有时候小外孙女还让我背着她回家，我不仅平时要负责接送小外孙女的上下学，而且小外孙女和我的大孙子隔三差五的还会和我要零花钱花。小外孙女一般情况下10块钱就打发了，可是我的大孙子每次最少都要给100块钱才行。虽然我并不是小气之人，而且我也愿意把钱给他们2个花，可我的退休金也是有限的。如果你觉得我每天就只忙2个小外孙的事情的话，那你就大错特错。由于平时他们都有自己的事情在做，到菜市场买菜和超市购买日常生活用品等等，这些就需要我独自去完成。当然这里面所有花销和开销什么的，女儿女婿没人给我钱，我也不好意思要，都是我来掏。还有女儿女婿家里面的日常卫生和家务活都需要我去做，因为我不做的话根本就没有人去做。甚至女儿女婿平时脱下的脏衣服，
我发现之后也会主动的给他们清洗干净。我当时主要考虑到女儿女婿平时工作忙压力大，我能帮他们做一些的话我就做一些。说实话，在女儿女婿家住的这几年时间里面，我不仅付出了自己的身体、时间、精力和金钱等，而更多的时候我就是感觉自己活得太累了。原本才60岁的我，在很多不知情的人看来，好像总以为我已经70多岁了。没来女儿家之前，我身体还是很健康的，可我现在就是一身的毛病。此时的我才逐渐的醒悟，女儿口口声声说是让我跟他们在一起居住，她好在我身边陪伴我，为我尽孝，但其实她一直只是把我当作他们家的免费家庭保姆，从而对我进行一种各种各样的啃老罢了。如果她要真的为我尽孝的话，我怎么可能现在身体越来越差，手里的钱越来越少？一想到这些，我的心里特别的难受和伤心。我无论如何都没有想到，和我骨肉相连的女儿竟会如此来算计我，这真的让我有点忍受不了。我当时就决定马上离开女儿家，然后回到自己的家中。在我要走的时候，女儿就是百般阻拦，她一直说要为我养老。最终我还是执意回到自己家中。回家之后的我，每天想干啥就干啥。短短几个月之后，我不仅身体和精神和以前相比有了一个实质的飞跃，而且我现在每个月的退休金也有了很大的结余。而在女儿家居住的那段时间，给我的感觉就是新型啃老正在流行。女儿陪伴式尽孝让我苦不堪言。看完李阿姨的一番讲述之后，不知道大家是怎么理解和看待发生在她身上这些事情的。我们不可否认，很多年轻家庭存在经济和工作的负担，如果真正面临各种难题，迫于无奈之下寻找父母帮助是无可厚非的。毕竟父母对子女的关爱和付出是没有任何条件的。可也正是因为如此，作为子女的我们更应当体谅父母的艰辛和不易，在没有必要的情况下，不要给父母增添额外的负担，这才是最基本的孝道和真理。总而言之，孩子已经长大，他们已经是一个独立的大人，有时候确实应该脱离父母的怀抱。我们没有办法时时刻刻护他们周全，如果父母总是舍不得放手，担心他们在外面吃苦受累，往往很难培养出孩子的独立性，他们自然就没有办法在外面的社会生存下去，最终就容易成为啃老族，极尽所能的压榨你们的剩余价值。不光是要钱，还要你们帮着带娃，付出再多，孩子也不懂得感恩，晚年生活幸福指数大打折扣。所以希望父母们能明白，在教育孩子的路上，该断奶时就要断奶，必要时刻该狠心就要狠心，这样对你和孩子都好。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别忘记点赞收藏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内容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